这是2005年特警救援河南郑州水利学院4名女士的真实影像。录像中，2名特警从楼顶一跃而下，一脚踢开窗户，接着火光一闪，一声爆炸响起。这里发生了什么？特警和被劫持人质的命运如何呢？点击关注，让我们一起了解故事详情。这是2005年特警援救4名人质的真实影像。录像中，一群特警站满宿舍楼前的草坪，他们是在演练吗？为什么深夜聚集在此？2005年11月8日，北方已经进入寒冷的冬季，晚上9点左右，河南郑州水利学院的教学楼和校园渐渐安静了下来，人民纷纷躲进温暖的房间，宿舍楼里充满着欢声笑语。同学们有的正在抓紧时间洗漱，有的在看手中的小说，有的则在聊天嬉笑，想抓紧熄灯前的最后时光，放松白天学习带来的紧张，度过愉快的一晚。604宿舍的4个女生也和其他宿舍同学一样，做着睡前的准备工作，整理着个人物品，准备休息。突然，宿舍门被人推开，进来一名男子，他身高170左右，大概30多岁，一脸和善。大家以为是来宿舍推销小商品的人员，也没在意。但男子接下来的一个动作，吓得他们魂飞魄散。男子反手关上门，并上了锁，然后掏出一把刀，逼着4个女生相互捆绑住手脚，否则就要用刀杀掉他们。女孩子们在男人的逼迫下，战战兢兢地捆住了彼此的手脚。也许是看到女孩子们的紧张和害怕，男人安慰她们说，自己只是和学校有些矛盾，用正常的手段无法解决，被逼无奈，只好采用这种方式解决问题。等问题解决了，就会放他们离开，并且保证不会伤害他们。听了男人的话，女孩子们渐渐放下心来了。但无意间，男子的一个动作让本来放松下来的女孩又紧张了起来。男子让女孩子们围着他坐下，并掏出手机让女孩子报警。掏手机时露出了腰间绑着的一圈炸药。他让女孩告诉警方，如果不满足他的要求，将引爆炸药，与人质同归于尽。女孩子按照他的要求拨打了110报警电话，110指挥中心立即向特警中队下达命令。很快，特警到达了现场。特警们经过实地勘查，发现周围很多学生和群众在围观，顺利救援存在很多障碍。最终，特警们实施了怎样的救援策略？结果又是如何呢？这是2005年特警救援4名人质的真实影像。录像中，几名女孩被从一个破碎的门口接应出来，她们对着特警忍不住地哭泣。人质是否全部安全了？接到命令的特警来到了现场，他们发现宿舍楼前的草坪上站满了学生和附近的居民，他们一面紧张地围观，一面议论纷纷。见此情形，特警队长立即和学校领导商量，安排了部分特警和学校老师逐层逐宿舍疏散人群，并安排谈判专家假扮学校教师来到人质宿舍外和绑匪展开谈判。经过多次沟通，绑匪终于说出自己的目的，要求公安机关为他准备100万，只要拿到钱，他就释放4名人质。但他拒绝走出房间收取赎金，只同意在宿舍门上开一个10平方厘米的口子，由学校工作人员将钱递进去，每递进20万人民币，他就释放1名人质。这个要求让引出绑匪解救人质的方案彻底作废。救援行动指挥中心立即调整了救援方案，安排了1队人员在楼顶采取高空锁降强攻方式破窗救援，1队和消防员一起在绑匪收取赎金时破门而入，还有1队在楼下作为后援应对突发情况。9日凌晨1点多钟，特警队员在消防员的帮助下，在宿舍门上切割出一个小洞，本想趁着绑匪在门口取钱时，特警破门而入，进而控制住绑匪。楼顶的特警也同时破窗而入，解救人质。但狡猾的绑匪却没有自己拿钱，而是躲在后面，由1名人质去门口取钱。这个救援方案又作废了。凌晨2点多，在楼下的指挥员发现绑匪来到窗户前，于是命令楼顶的特警通过绳索下降，破窗而入，控制住绑匪。同时，门口的特警破门而入，解救人质。2名特警从天而降，一脚踢碎了窗玻璃，并跳入屋内。同时，门口的特警也破门而入。这时，火光一闪，一声爆炸响起，接着是一阵尖叫声。紧接着，4名女生被特警从屋内解救出来，除了1名女生胳膊受伤，其他人质毫发无损。人质被成功救出了，绑匪怎么样了呢？
他为什么绑架女生呢？这是2005年特警救援4名人质的真实影像。录像中，一具尸体被抬出现场。这具尸体是谁？他是怎么死的呢？原来，这具尸体就是绑匪。在特警跳窗进入宿舍的瞬间，他引爆了绑在腰间的炸弹。也许有网友会奇怪，既然引燃炸弹，为什么其他人没事，只有绑匪被炸死了呢？说来十分巧合，特警破窗而入时，正好一脚踢倒绑匪。绑匪虽然引爆了炸弹，但炸弹都被自己压在身底，冲击范围不大。另外，绑匪身上的炸弹虽然很多，但都是自己制作的，质量不过关，因此并没有全部爆炸。否则，不仅4名人质，就是闯进房间的特警也难逃厄运。也许这就是冥冥之中的安排。更有网友好奇，这名绑匪为什么会闯进女生宿舍绑架学生？因为绑匪身上没有任何可以证明身份的东西，而且被炸得面目不清，警方一时半会儿无法确定其身份。事情过后也没有公布具体的原因，但有人猜测，这名男子肯定和学校有矛盾，学校不还其债款，才会被逼得采用这种极端措施。因为绑匪的目的十分明确，只要100万，而且对人质没有伤害行为。但这个说法没有得到校方的回应。虽然人质被成功解救，但很多学生还是搬离了这栋宿舍。这场绑架事件对很多学生来说是一场噩梦，尤其是有些学生见到了楼梯上斑驳的血迹，看到了被抬出的尸体，更是心神难安。不少家长听说后也纷纷来到学校，要求学校拿出措施保证学生安全。他们提出自己的疑问：一名男子是怎样逃过宿管人员的视野，在晚上进入女生宿舍？学校的管理是否存在漏洞？校方对学生家长的质疑并没有公开回应，但安排了学生搬离出事的宿舍楼，并允许部分家长接走孩子。事后，有记者试图进入出事的宿舍楼进行采访，但被宿管人员拦住。也许经过这次事件后，学校切实加强了管理，加大了学生安全保护措施。不过，有些学生对类似事件并没有放在心上，他们觉得经过这次事件，学校肯定会加大安保措施，而且这种事一辈子不一定遇到一次，所以不用花费精力学习防范措施，以后万一遇到，那就只能各凭运气。对比国外，国内对于安全教育不仅是学校不重视，就是学生自己也不在意。安全是关个人身心健康，需要我们每一个人都重视起来，不断增强火灾、地震、意外事故的处理能力，将来才会少很多遗憾。一味把希望寄托在外人上，没有丝毫自保能力，是一种对自己不负责的想法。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发表观点。